我平常哪边比较不舒服？腰还有呢？跟我的肩膀。肩膀。对，好。最后才是腿，因为我们要久站。那什么情况下会这样子不舒服？应该是因为神经，所以它就是整条吧。神经啊？整条。什么情况下会去牵引到那个地方？你说的神经的部分？因为常常要这样啊，跑啊。哦，一个姿势。所以你在痛的时候是整条都会痛，就是把整个背，然后就是腰那边。